庆市曾是省里空气质量最差的城市，而自从一位年轻的清华教师来到这里，组织开展大气治理行动后，短短三年时间，肇庆市全年的蓝天数量就增加到了320天。肇庆蓝一度成为网络热词。这位年轻教师就是现广东省肇庆市环保局局长、环境学院2003级博士校友陈金銮。陈金銮1981年出生于福建德化，2003年从同济大学本科毕业，保送到清华大学环境学院攻读博士学位，师从水污染治理专家施汉昌教授。毕业之后留校任教，后以青年教师的身份派出，赴广东省肇庆市环保局挂职，为肇庆的空气污染治理做出了重要贡献。本科是同济大学的，然后2003年的时候保送到清华硕博连读，到环境学院啊读的那个水处理方面的啊水污染防治方面的这个博士，然后毕业以后呢，就相当于是留校以青年教师的身份派出挂职到肇庆工作的啊，那就工作先挂了一年多就留下来，挂职的时候也是担任这个肇庆环保局的副局长啊，留下来以后2013年底担任局长到现在啊，是这样一个经历。当时因为也参与了一些社会工作，就毕业以后就正好有这样一个机会，想想还是要学以致用啊，如果能到基层呢去解决一些环境问题，来推进这个环境质量的改善，比起可能在学校做研究啊，这个出这些研究成果可能更符合自己的这样一个风格，所以就选择去了基层来做这样一个事。肇庆本来是个美丽的城市，七星岩、鼎湖山等景区都是人间仙境，但是随着经济的快速发展，不仅产业项目越上越多，其布局也不够合理，所以空气质量越来越差，2013年排名在全省垫底。如何能让肇庆重现蓝天？陈金銮带领团队通过科学分析和不断摸索，终于厘清了造成空气质量恶化的因素。我正好是2013年底担任这个局长，赶上这个应该说形势最严峻的这段时间，所以这几年呢也是把这个大气污染防治作为一个最重要的工作来抓。那我觉得这个清华的这种理工科的这种锻炼呢，对我们对于我去面对解决这些问题还是有很大的帮助。一个呢就是我是加强了这个科学研究，要把这个问题先理清楚啊。一方面呢就是说我们才能对症下药，到底我这个肇庆的大气污染的成因在哪里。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也专门邀请了贺格斌院士担任我们这个大气污染防治的这个课题组的一个顾问啊，然后找了高水平的这个团队啊，花了1000多万把肇庆的这个大气污染的成因呢，主要的因素基本上把它搞清楚了。那搞清楚了，一方面呢就是说它可以发动这个市里边相关的部门啊一起来做这个事，因为大气污染它不光是工业的问题，还有机动车啊，还有生物质燃烧啊，还有一些扬尘的，甚至说还跟农业盐的排放有关啊。那这样的话你只有这个科学的这个成因分析讲清楚了，其他的部门才会这个理解支持一起来干，形成合力。环境治理是一个综合性问题，涉及到的方方面面都要进行监管，而非环保部一力所能承担。为此陈金銮经常到市长办公室汇报工作进展，讨论治理措施。在他的建议下，肇庆市成立了环境保护委员会，由市长亲自挂帅，明确各个部门所要履行的职责，最终形成合力来推动空气质量的改善。2013年、2014年，我是书记办公室的常客，基本上这个他发现这个空气质量形势比较严峻了，就会叫过去聊一聊，到底最近情况怎么样啊？采取了哪些措施？应该怎么做？那这样的话，这个包括这个市委常委会啊、市政府常务会议啊，就会经常来研究这些问题啊，推动各个部门一起来落实。所以后来我们也制定了肇庆市的这个环境保护党政同责一岗双责啊，也制定了这个肇庆市的这个领导干部生态环境损害责任追究办法，那就很明确不同的部门你在环保方面应该履行什么职责，然后大家能够齐抓共管。
而且我们也搭了一个比较好的平台，就是环境保护委员会市长来担任这个委员会的主任，然后明确不同的部门啊，你应该做什么。比如说扬尘控制，就住建部门牵头来抓；机动车污染防治，就公安部门牵头来抓。啊，那我们每个月开一次这个空气质量的分析研判会啊，空气质量情况怎么样？问题在哪里？各个部门做了什么工作？原来制定了这个方案目标是不是推进落实了？那就能够形成合力来推动这个空气质量改善。党政同责，一岗双责，强化监管执法与督导，包含环境指标的绩效考核。陈金銮这一套环境治理的组合拳打下来，肇庆的天蓝了，水清了，群众的点赞和笑脸也多了起来。然而环境治理必定会影响经济增长，陈金銮又是如何看待这个问题的呢？特别是这个十八大以来啊，这个国家对环保啊，对生态文明建设确实是高度重视。那这几年生态环境的问题也很突出啊，那习总书记也提出来这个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改善生态环境就是发展生产力。那应该说在这样的一个背景下，这个上下对环保的工作都高度重视啊，这个群众呢对良好的这种生态环境也是非常期盼。毕竟这个环保在一定程度上，或至少在短期来讲，是影响经济发展的。对啊，可能说你这个环境要改善，至少你要推动企业的这个治理，它要投入啊，甚至说你这个企业可能是一个比较落后的企业，可能要关掉。对啊，关掉的话那就会影响一个地区，至少短期来讲会影响 GDP。但从长远来看的话，你解决了这个问题，环境质量改善能够有更优质的项目进来，长期来看是好事。但是因为毕竟中国的这个体制，有些地方比如说县这一级，他县长书记任期可能就五年甚至更短。我们其中有一个地方呢，就是当时有一个重污染的企业，我们已经要求这个关闭了，而且这个已经政府明确下文要求他关闭了，但实际上地方呢就没有监管到位，在这段时间呢他还是在偷偷的生产。当时我们是提请市委书记去挂这个点，包这个案，我们觉得有问题。 OK， 那就请市委书记，他也非常重视这个事。我们市委书记这个刚到肇庆来工作不久，他就提出这个三个结步，就是说不以牺牲这个环境来换取一时的发展，然后提出力不同心的这样的理念，所以他本身呢对这个事是高度重视的。对，啊，这个是非常重要的，给我们营造了一个很好的这样一个工作的环境跟氛围。所以他亲自挂这个案去办，然后推动这个企业的关闭。陈金銮非常感谢清华对他的培养，他从自身成长出发，结合基层工作经验，向师弟师妹提出建议，希望他们珍惜社会实践的机会，注重团队协作能力的培养，尽早认清自己的薄弱环节，及时弥补不足，更好地走向社会。如果说在学习期间能够跟社会啊，或者说跟这个需求有多一些这个环节能够更紧密地去衔接啊，对他走向社会，或者说对这个在学校的时候对这个知识的需求认同，可能会有更大的一个帮助。否则的话，他可能更多当时读书的时候还是课本上的东西，他搞不清楚今后这个实际要用哪些是对自己有帮助的，哪些是自己的薄弱环节，可能在学校期间有这么多好的资源，我可以再进一步强化，会错过一些机会。这是一个。第二个呢，就可能就刚才您讲了，可能跟这个为人处事啊，走上社会这种跟大家打交道，更好的融入这个团队里面去啊，有个别的人可能在这方面会有一定的差距。因为特别是清华的学生，原来有很多认为是天之骄子啊，出去以后这个怎样能够更加接地气，更快的融入这个社会啊，在这一块可以有意识的这个加强一下。陈金銮是清华大学的优秀校友，他为肇庆重现蓝天贡献了智慧与力量。我们祝愿肇庆在他的治理下，湛蓝的天数越来越多，环境越来越美，也祝愿他在环保事业方面更上层楼。